一起来看精彩短剧遗潮故事解说。一场由长辈牵头的相亲饭局正式拉开序幕。有人主动询问孝贤所在的包厢位置，工作人员随即上前引路，带着来人前往指定包厢。包厢内，施阿姨正和熟人闲谈，见到前来的宁宁，脸上立刻露出和蔼的笑意。宁宁贴心地拿出一枚小金坠子，递给施阿姨，表示这枚坠子和自己母亲的是一对，特意带来送给对方。一旁的长辈看到宁宁懂事的举动，连连夸赞，直言宁宁乖巧又贴心，感慨自己若是能有这样一个女儿，会是莫大的福气。随即笑着打趣，担心自家的林寻没有福气能够娶到宁宁。这场相亲局是两位老闺蜜特意牵头促成的联谊，整场饭局的氛围都围绕着撮合两个年轻人展开。只是作为这场相亲男主角的林深迟迟没有登场，看得出来，他对这场相亲并不算积极。宁宁静静坐在包厢中，看着墙上的时钟秒针一点点跳动，内心思绪纷乱，反复听着《梦醒时分》这首歌，平复着自己的心情。没过多久，林深终于赶到了饭局现场，两人互相礼貌打招呼。宁宁心里暗自揣测，林深大概率是不想来这场相亲，只是碍于长辈的情面，不愿失了体面，才刻意拖到最后一刻才到场。林深的母亲见到儿子终于出现，立刻对着身旁的友人感慨，坦言自己一直藏着优秀的儿子，如今才带出来和宁宁见面。面对长辈的夸赞，林深十分谦逊地开口解释，称自己早就听说宁宁各方面条件都十分优秀，今天也是鼓起了很大的勇气，才敢前来赴这场相亲之约。席间气氛融洽，长辈们不停撮合着两个年轻人。施阿姨主动询问宁宁的居住情况，得知宁宁如今住在普通的碧云院后，立刻笑着说道，林深居住的星河湾距离碧云院非常近，顺势提议让林深日常开车接送宁宁上下班，主动给两个年轻人制造相处的机会，还当众让宁宁表个态度。面对长辈的催生和撮合，宁宁态度平和，只轻声表示自己都可以，不挑剔也不抗拒。长辈见状更加欣喜，连连感叹宁宁有福气，在家能享受父母的疼爱，在外还有林深这般优秀的人关照。宁宁看着眼前两位长辈极力促成两人婚事的模样，心中了然。两位长辈已经下定决心，要让他和林深走到一起。林深全程态度温和，回答问题不偏不倚，分寸得当。这般处事方式反倒让宁宁陷入了被动，被架在了尴尬的处境之中。一旁旁观的友人看着两人般配的模样，忍不住感慨二人十分登对，直言再看下去都要心生磕糖的感觉。宁宁不愿继续留在包厢里接受众人的围观打趣，便主动提出出去透透气。林深立刻应声附和。长辈们见状十分欣慰，连忙叮嘱两人在外好好聊天，让林深主动一些，把握住相处的机会。两人离开众人视线，单独相处之后，气氛瞬间变得安静又微妙。林深率先打破沉默，转头看向身旁的赵宁，也就是宁宁，认真开口询问她是否想要结婚。他直白地告诉宁宁，如果宁宁有结婚的想法，自己可以娶她。随后他再次重复了自己的想法，强调只要宁宁想结婚，自己就可以和她成婚，但同时也提出了条件，若是宁宁没有结婚的意愿，就麻烦宁宁亲自向她的母亲表明心意。宁宁听完林深的话，心中瞬间通透。她清楚林深是在长辈面前装作恭顺乖巧的模样，如今却想让自己来做拒绝婚事的坏人，心中顿时生出几分不甘和不服。她暗自反问自己，看着当真像是乖巧听话、任人安排的女孩子吗？短暂思索过后，宁宁一改松弛的状态，郑重地回应林深，答应嫁给他。林深听到宁宁果断的答复，微微愣住，出声提醒他结婚并非儿戏，不是小朋友的游戏，需要慎重考虑。反问他是否真的想清楚了。宁宁眼神坚定，坦然回应是林深先在长辈面前故作乖巧，顺水推舟促成相亲局面，自己已经考虑清楚，正式答复愿意嫁给易先生林深。林深见状，也干脆利落地表示自己也同意这段婚事。宁宁带着一丝从容的试探，想要看看林深后续还有什么别的想法和招数，随即主动开口，向林深摆明自己的婚前要求。他直言先把丑话说在前面，婚后希望林深不要对自己抱有任何期待。林深闻言，略带疑惑地让宁宁具体说明，想要弄清楚他口中的不期待具体指代什么。宁宁条理清晰地逐一罗列自己的婚后规则。首先，婚后两人实行经济独立，彼此的经济互不干涉。其次，生活上尽量减少一切交集，虽然可以同住一套房子，但不会睡在同一张床上。他向林深保证，自己婚后绝对不会出轨，同时也不会过问林深的个人感情生活，只要林深的私事不摆到明面上，不让自己难堪即可。除此之外，他还提出，婚后两人任意一方都可以随时提出离婚，无需多余牵绊。
宁宁认真告知林深，这些就是自己全部的婚后要求，若是他无法接受，就不要轻易答应结婚。说完自己的要求后，宁宁主动向林深提出了几个核心问题。她先是询问林深是否是同性恋，林深立刻否认。她又追问林深是否存在心理或身体上的缺陷，林深依旧给出了否定的答案。最后，宁宁直白发问林深的心里是否还念念不忘别的女人。林深没有否认，坦然承认了这件事。得知真相的宁宁坦然接受了这个答案，语气平淡地表示自己已经想清楚，愿意全盘接受林深的所有情况和自己提出的婚后规则。为了避免后续产生纠纷，宁宁再次着重强调，婚后希望林深不要对自己产生任何感情上的期待。随后，她提议两人拟定一份婚前协议，将所有约定白纸黑字落实下来，避免婚姻太过草率。同时，宁宁主动提出折中方案，建议双方都留出足够的思考空间，认真斟酌这段契约婚姻。3天之后再见面，详细洽谈所有事宜。林深认可了这个提议，两人就此道别，暂时敲定了3天后的2次洽谈约定。场景切换到赌场，林深现身赌局，气场强势，丝毫没有被即将结婚的事情影响，在赌局中所向披靡。身边的熟人见状，忍不住感慨林深向来心性沉稳，气场强悍，从认识他以来，几乎从未见过他落败。另一人听闻后，心生较劲的心思，打算在今晚的赌局中压制林深的锐气，杀一杀他的威风。赌局正式开始，有人主动入局加注，直接加注5倍底池，赌资达到3万。众人纷纷跟进跟注，赌局局势逐渐升温。林深此前相亲时那句"你想结婚，我可以娶你"的话语，在赌局紧张的氛围中再次浮现。赌局持续加码，底池一路攀升至18倍，赌资高达10万08。紧接着有人直接全压，将底池推至40倍，赌资达到24万。巨大的赌局压力下，有人果断选择弃牌退出赌局。这场赌局的最终结果也印证了局势的诡异。有人手握3条 K 的好牌，却最终选择弃牌输掉对局，满心疑惑自己落败的原因。同行的人随即拆解这场赌局的博弈逻辑，点名底牌的好坏并非输赢的关键，核心在于开局的博弈布局。玩家精准分析出彼此的心理博弈，直言在对手的视角中，自己的赢牌概率仅有 63.2%， 对手想要开牌需要付出更高的底池代价，双方的赢牌概率差距悬殊。旁人听完这番精准的数据分析，忍不住夸赞对方心思缜密，计算精准，堪称赌局中的技术总监。但紧接着，这名擅长计算的玩家便感慨，人心远比数据难以揣测，赌局输赢从来不只靠算计，更靠人心博弈。他坦言人性的特点就是在必胜的稳妥局面中选择放手，在看似必输的绝境中选择义无反顾的坚持。随后他谈起自己即将到来的婚姻，坦诚从现实条件、利弊权衡的角度来看，和宁宁结婚是对自己最有利的最优解，但他的内心始终感到别扭和不适，满心感慨爱情从来不是简单的数学解题，无法用利弊衡量。同行的兄弟瞬间看懂了他的心思，调侃摸清了他赌场常胜、情场无敌的核心原因，还打趣两人的相处模式，直言自己虽为弟弟，却总能看透他的心思。赌局结束后，有人主动提议晚上请客聚餐，林深直接拒绝。时间转瞬即逝，3天的思考期结束，宁宁准时赴约，和林深再次见面洽谈婚事。两人都精准卡点抵达，分秒不差。宁宁直言自己经过3天的仔细考量，依旧维持原本的决定，态度没有丝毫改变。林深率先开口，语气带着几分不悦，表明这场婚事是宁宁主动提出洽谈，今日的会面也是宁宁敲定，自己特意搁置了客户工作，空出时间前来，并非配合宁宁玩过家家的游戏。宁宁立刻解释，自己并非临阵退缩，想要反悔，只是真心为林深感到惋惜，疑惑他为何执意选择一个心有所属、心里装着别人的自己。同时表示看不懂林深在这场婚姻中赌的是什么。从自己的视角来看，他的所有付出和妥协都不值得。林深不再遮掩自己的想法，坦言自己有专属的考量，能够为自己的所有决定全权负责，无需旁人智慧。随后他直奔主题，询问宁宁是否携带婚前协议，同时提醒宁宁自己仅有1刻钟的空闲时间，洽谈时间十分有限。宁宁立刻回应，已经将婚前协议发送到林深的微信上。林深点开文件，发现是 Word 版本的协议，甚至保留着完整的修改痕迹，忍不住吐槽宁宁做事太过直白随意，若是在自己公司，这般不严谨的工作方式早就被批评。宁宁连忙解释，自己日常习惯使用代码办公，很少接触 Word 文档，操作并不熟练，所以没能清理修改痕迹。林深仔细翻阅协议内容，
发现宁宁私自修改了律师拟定的原版协议条款，将原本双方共同承担生活开支的内容，改成了婚后所有生活开支由男方全额承担，同时把双方互无道德约束的条款修改为男方若婚内出轨，女方可依法要求赔偿。宁宁坦然解释，自己觉得原版律师协议不够合理，所以自行调整了条款内容，希望林深不要介意。让林深意外的是，两人关于协议条款没有产生任何拉扯争议，全程十分体面顺畅。宁宁完成电子签名后，立刻将签署好的协议发送给林深。林深再次郑重确认，询问宁宁是否真的下定决心和自己结婚。宁宁心态松弛，坦然表示大不了日后离婚，自己完全输得起，无需顾虑太多。两人顺利签署协议后，简单道别，达成了体面的合作式婚姻约定。旁人得知两人顺利敲定婚事，纷纷夸赞两人郎才女貌，十分登对，是天生的金童玉女。长辈们趁热打铁，开始商议两人的婚礼吉日，最终敲定农历8月初3举办婚礼。核对生肖适配度后，确认这个日子十分合适，当即拍板定下婚期。同时，长辈们敲定将林深居住的新河湾房产作为两人的婚后婚房。面对长辈们热火朝天的商议场面，宁宁和林深都感到些许局促不适。两人默契十足的主动开口，想要单独出去走走，让长辈们自行商议细节。长辈们十分通透，立刻应允，让两个年轻人自由相处。两人独处之后，氛围格外松弛，开启了坦诚的对话。宁宁率先看穿了彼此的心思，直言两人都是为了应付长辈的催促，才选择将就结婚，并非真心相爱。随后，他主动向林深提议打一个赌，赌两人之中谁会最先提出离婚。林深随口猜测会是宁宁率先提离婚。宁宁立刻反问他，是觉得自己耐力不足，还是自认人品欠佳？宁宁坦言，自己向来是和自己较劲，而非和他人较劲。按照自己的性格，大概率是自己先提出离婚。他骄傲地表示，自己绝对不会给任何人羞辱自己的机会，就算日后对方变心，也一定是自己先抽身离开，提出分手。两人性格同样骄傲，却有着截然不同的处事方式。宁宁忍不住吐槽林深，刚认识就敢草率结婚，明知对方心有所属，依旧选择妥协，堪称光明磊落的渣男。他还调侃，说不定婚礼之前林深就会心生悔意，选择退缩，同时感慨自己已经2年没有谈恋爱，好不容易开启一段感情，却是这样一场特殊的契约婚姻，还不如等待故人回国。宁宁很快调整好心态，果断表示无需为过往遗憾，感情散去便坦然放手，不必执着过往。随后他转头向身边的好友提出要求，让好友从明天开始不要再去自己家中。好友满脸疑惑，追问原因。宁宁直白告知对方，自己已经领证结婚，家中突然多出一个伴侣，好友时常前来会多有不便。好友误以为宁宁和旧友李昭愿复合，满脸震惊。宁宁连忙解释，并非复合，只是听从家里安排，通过上周的相亲定下了婚事，合适便直接决定结婚。好友彻底倍感震撼，直言宁宁结婚的速度比买菜还要随意，反差极大。宁宁心态淡然，直言结婚和谁共度余生本质上没有太大区别，态度通透又疏离。好友忍不住调侃他，如今心态通透，如同4大皆空，还提起宁宁已经分手1年，过往的感情经历稚嫩如同儿戏。好友随即追问宁宁的未婚妻相关事宜，宁宁坦诚自己早已将所有感情状况如实告知对方，是对方知晓一切后，依旧主动愿意和自己结婚。好友见状忍不住调侃宁宁看似端正靠谱，实则比谁都花心，还打趣询问宁宁的未婚妻是否有优质单身闺蜜，想要结识。宁宁瞬间严肃警告好友，禁止再有此类想法，否则直接让其离开。随后施阿姨敲定了婚礼策划的对接事宜，约定次日上午10点和2位新人见面沟通。次日，婚礼策划师 Jenny 准时到场等候，宁宁率先抵达现场，林深却迟到了10分钟。Jenny 见状，略带调侃地表示，林深似乎并不需要自己的婚礼服务，随即转头准备优先和宁宁沟通婚礼的相关想法和需求。宁宁坦言自己对婚礼没有太多想法，没有特殊的要求和期待。Jenny 立刻认真劝说，婚礼对于女性而言意义重大，不容敷衍。随即主动介绍了店铺主推的海洋、星空、梦境、森林、灯笼等多款婚礼主题，其中灯笼主题是当季新款，十分适配春夏婚礼。就在 Jenny 详细介绍方案时，林深接到紧急电话，告知两人自己有急事需要处理，随即提出和 Jenny 添加联系方式，后续线上沟通婚礼细节，便匆匆离场。看着林深匆忙离开的背影，宁宁的好友在一旁提醒他，婚礼只是开始，后续还有婚房布置、婚纱照拍摄等诸多事宜，
若是一直这般敷衍，不如直接退婚。宁宁心态平稳，直言无需退婚。有好友一直陪伴自己，无需顾虑太多。同时调侃好友，若是继续矫情，就将其送回住处。好友立刻收敛情绪，坚定表示会一直陪伴宁宁。与此同时，宁宁的同学圈子传来好消息，同窗王恒发布的论文登上顶刊，且是第一作者。同学们纷纷送上祝福，由衷夸赞王恒的研究方向具有前瞻性，验证手法新颖，让人望尘莫及。有同学顺势提议组织毕业聚会，弥补毕业多年从未团聚的遗憾，还特意邀约李兆元和易总一同参加，敲定周六晚上7点在淮安路小南国举办聚会，由自己负责安排。聚会筹备期间，有人发现李兆元并未参与群聊，没有回应邀约，私下感慨李兆元向来重情重义，此番缺席大概率是有心事。镜头切换到私人聚会场景，有人中途离席前往洗手间，拨打的电话始终处于关机状态，无奈之下只能发消息让好友前来小南国接自己。好友抵达后，看着情绪低落的来人，忍不住劝说他不必自取其辱。来人坦言，自己只是最后一次不甘心，多年的真挚感情遭遇断崖式分手，连一个合理的解释都没有，如今还要被迫接受家里安排的联姻，内心满是无奈和不甘。他还和好友吐槽，家里此前给自己安排的相亲对象条件极差，让人难以接受。满心郁结的他让好友带自己去喝酒散心，好友十分意外，认识多年，这是对方第一次主动提出去夜场放松，随即立刻答应陪同。伤感的情绪涌上心头，过往的甜蜜回忆不断浮现。曾经有人和自己约定，只要论文成功发表，顺利博士毕业留校任教，两人就立刻结婚。对方曾经满心期待地畅想自己穿婚纱的模样，直言一定会格外好看，自己也满心期许，憧憬着两人的未来。如今物是人非，过往的婚约和期许尽数落空。宁宁看着试穿的婚纱，第一次对自己结婚这件事产生了真实的体感。她身着简约妆发搭配婚纱，已然尽显温婉美丽。身边的闺蜜满心告知，正式婚礼当天，完整妆造会让她更加惊艳动人。独处之后，宁宁看着镜中的自己，在心底默默发誓，这是自己最后一次为过往的感情难过释怀。她清楚所有的故事终会落幕，自己终究会放下过往，遇见新的人，开启全新的生活，坦然接纳这场始于将就，归于契约的婚姻。